OK，这只狼还在这边。喂，冲下去！糟糕糟糕，冲了下去。Hello，我是 Kai，欢迎回到来我们的方舟。今天主要做的东西就是会去山那边采取一些资源，因为我接下来就是要做 fabricator 啊，然后一些可能是电啊，有和关系到电的东西咯。我去看看山顶有什么东西，顺便也看看有什么高等的新的生物咯。如果有的话，可以计划一下接下来要如何去驯服。好的，我们就去看看吧。OK，我来到了第一个山。先来收集一下这个 crystal 吧。crystal 做 fabricator 至少要15个 crystal。可以搜一下，然后 obsidian 我要找找，obsidian 不懂这里有没有了，还是要去到最高那个山才会有嘞。OK，继续拿多一点比较好，之后要做一些东西也比较容易了。我记得第一次拿的时候是因为要做那个什么，我这个望远镜，去到死亡岛的那个。死亡岛的山洞里面才拿到了，不过现在已经有了老鹰，就很简单了，比较容易了。OK，obsidian，obsidian，obsidian，不是 obsidian 吗？这个 metal。对了对了，收集 obsidian，他也会拿，同时拿买那个铁，metal 也是会拿了，不错一些了。原来这个水晶也可以拿到稀有的蘑菇，哼，这样奇怪的，之前没有留意过了，现在才知道。不过我相信沼泽会更容易拿吧，稀有的这个蘑菇，稀有的蘑菇好像也可以吃的是吗？我 try 看，因为我看过有玩家拿来吃，是哦，也是可以哦。觉得它比肉可能更好，因为它不会腐烂啊，它不会腐烂。如果肉这些，蛮快一下。OK，我收集了一些了，虽然不会说很多了，没有说超过100，不过相信是 OK 的。顺便我看一看附近有什么，顺便就来雪地，就是研究一下，就是看看这里的。生物到底有没有高等的？之后我可以考虑考虑。OK，他们在追这一只鹿，其实想抓只鹿回去，想找高等的鹿了，不知道有没有。在这里暂时也是个问题，因为我还没做到毛衣，觉得接下来要做一做毛，可能现在我可以收集一些那个皮毛回去，会比较好。OK，打一打他们。我总算看到第一只南方橘兽，四等不了。啊，这里有一只，好像都很低，都很低等啊。暂时没有高等的，觉得这个风神呢，风神也是低等。这些狼还蛮强一下，打到我要死不死这个老鹰，哼。虽然这个老鹰很高等啊，不过都不能啊，因为他们全部都是那种 Mate Boost 的，就是一攻一模，攻击力会增加很多，所以打起来也不容易。再加上现在雪地这里，我的血量扣很厉害了，所以收集到多少就多少了，也是要快赶快走的了，血量不够那是。不能逗留太久。衣服的话，我觉得毛衣可能只做到一部分，要下次再过，等下可能再过来再看如何啦。好的，我总算回到家了，现在先来学学这个毛衣的东西，先来学学吧。我觉得可以先尝试制作它的衣服跟裤子先啦，先看看要需要什么。足够的。这个要80，这个呢？96，Oh no，
我看我只做到什么呢？只做到一根这个手套罢了。好的 ，try 看，需要那个铁，铁我还是有的，刚才有拿一点点了、啊，刚才有打到，来试试看。OK，fur， 主要这个，啊，刚刚好，真的是。好的，到底我要不要再去，我也不知道了。如果再去的话啦，我可以再找找，就是继续拿一点毛哦，然后继续去看有没有大角鹿哦。OK， 现在我在雪地的北部，我觉得我还是会冷啊，这里不知道嘞，看到有企鹅就打一打，打到吗？这企鹅应该很快死吧。OK。没想到这里也会有啊 ，organic polymer 很多。其实 organic polymer 有用，有用的。我要看看接下来之后要不要大量的来拿这个 polymer 啦。我现在也是这里的话，我看一看呢、啊，要走过去才知道冷不冷。哎，有风声这边，也是低等，没有办法。好的，我看，哎，好像不会冷呢，好像可以顶，这样就好了，我可以拿多一点皮，可以拿多一点皮啦，这次，来呀，因为我全，哇，太多狼了吧，哇，这里的狼厉害到，你看，我的老鹰其实真的是很差，在跟狼打的时候啊，哇，有112嘞，有哎，抓拉上来，哈哈，112等嘞，想不想抓嘞？好高哎！其实我原本想要用一些全盘计划来抓哈，不过现在又找到这只这样高登的，怎样呢？应该没有这样容易找哎，高等的狼，高等狼不容易。我看一看，体力还有吗？其他的相信都是低等的。鹿哎，鹿也不容易找，要找高等的。112，加鲁鲁兽，哇，104。终于看到一个高等的大角鹿了，高等大角鹿。可是问题是我拿不到这样多了，拿到一只的偷笑了，拿到这个狼，这里很多一下。早知刚才往这边走了，刚才我在后面那边很难找，不过我怕它会死。你看，不能了，这样下去它也是会死。这里狼太多，狼太多也是不容易。我宁愿抓了这只先呢、啊，觉得抓了这只狼先呢、啊。问题是我一定要带到它回家，觉得是要带到它回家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我还没开始做那些拿来驯服那些动物的那个一个笼子这样的。之前有想过，不过还没做到。现在我想想要怎样。OK， 回到我们第二季那边，我们的第二季的地方，继续走哦。等一下应该要找个地方休息一下才继续走。OK， 回到了我们以前那个池塘，就是这样啦，我们的森林酒楼的地方。有点怀念的地方，就先放这个家伙收在这里，应该没有事吧？因为我要休息，我怕跑。休息一下子先 ，OK， 他冲过来，没有他冲，糟糕，他走很快一下，我要休息，怕他去打东西罢了，怕他去打东西了 ，OK，
不要打东西，我要一次拿它回去，不知能不能 try 看，它一直跑，问我是不是这里不是血替的关系吗？好的好的 ，OK， 回到来了，现在是个问题，要将它放哪里？还是照样的要需要从家里面射它嘞？ OK， 我先放它，这里会少少比较好一点啦。OK， 我先将我的，你看它过来，我怕它冲下来，不懂它会被冲下来。OK， 我的那些小生物又放它进来了，觉得要拿出去了，再一次。 就算不拿出去，也要放这里，放这里比较好。那只狼要赶快 settle 掉哈。如果要抓它的话呢，一定要快快去处理，去搞定它先。OK， 还有什么？三只东西进来先，进来。OK， 这只狼还在这边。 OK， 冲下去！糟糕糟糕，冲了下去。它跌去哪里？Oh no， 在哪里？还是这边吧？为什么没有注意到？冲下去冲到哪里了？它？Oh shit， 跟着我，开喽！ 抓你先，这奇怪，一直找不到它，原来在这边。先将它，后头这样快，我还没丢它进来。OK， 看它怎样跑，好像不太好。OK， 不能了，感觉不是很好，因为它主动攻击的关系。OK， 抓不起它。 你看啊，它怎样走了？它一直会过来，往上先。哎，哇，很难啊，很难抓它上去。有一点难度，觉得它是出不了的。只是我觉得它会打烂我的家了，可能会打烂。OK， 我试试看，它一直要出去，我觉得。先拿拿我东西啊。 我的剑啊，这些全部在这边，没有拿到。好的，我现在 try 看能不能，能不能呢？它没有动啊。如果没有动，可能可以。不过，是啦，可能可以了。它也卡住还是做什么？去前方射它头看。哎，有触到来吗？ 哇，攻击我的，是是是，哎，走走走，攻击我的东西，我觉得他在里面根本都跑不出来，除非他走后面罢了。我觉得我可以慢慢去射他的。OK， 哦，他攻我的鸟。OK OK， 攻我才对吗？ OK， 我 try 看，到底它要多少支箭？哇，这边狼叫这样，在屋子里面有点奇怪啊，不懂它是攻击我的家呢，还是它拼命要打那些东西。try， OK OK OK， 我走来这里看你怎样过来。我的家是陷阱来的嘞，不要看小我的家，虽然我很怕它也会打烂。 打烂我的那些做出来的，像这厨啊、厨这些很容易打烂一下的，这样的话又好像射不到，没有办法，照样的用这里射不到头没关系，射啊身体它也应该很痛，等等啊就。
不用这样快。 OK， 他卡住，出去多一次，看一看，可以啊，卡到很厉害了，你看卡到完全不会动了，完全不会动了。 OK， 希望他不会死就好了。 OK， 继续射他，来呀，一二等 ，OK， nice， 最好了，这是最好的礼物，哈哈，OK， 给他吃下去吧。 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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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哈，抓到了抓到了，96%不错了，很高一下，很高一下。其实之前原本呢，我就不是要这样快抓，刚才也是说过了，刚才说过了了，做什么呢？我不懂，大家还记得就是我说过就是。 那个我要抓一只母的牛龙，其实要抓母的牛龙，主要原因就是要做那个饲料，牛龙的饲料来收服这个恐狼哦。因为我是想找，可能我如果说那个完美收服啊，所谓的完美收服就是你要找高等，可能是120等啊，满等的120等，然后再用饲料去收服它。 这样你抓到回来的，抓到回来应该会有接近179，可能有179等这样，接近180哦，差不多。没想到刚才去了雪地，我结果还是忍不住了，抓一只了。因为这个110算很高了，如果我看到110多的话，可能没有抓了，110、112就抓掉它了。 难得这样搞，难得这样搞，呵呵，有了一只狼，其实也比较方便了，要去一些地方。因为我剑齿虎也是之前不见了，剑齿虎我要再看如何，除非真的遇到很高很高等的我才抓了。OK， 接下来再做这个裤子，再做这个裤子，还差两样东西了，这个帽子跟鞋子。 帽子跟鞋子，暂时也是做不了。我觉得我要开始开发这里，因为要建一个围墙这样的东西，围墙这样的东西，以后我抓东西可能比较容易了，所以我打算在我家一出来的右边这边了。OK， 先用这个夹笼。 弄掉这些石头先啦，石头跟这些树，如果是平会比较好啦，觉得它这里有稍微的斜啦，有稍微斜斜这样有一点，我看一看如何先，我们就从正中央这里开始啦。OK， 我觉得我会做5×5吧，这是应该是5×5，也是一样的，先来在地上。 放了这个东西先啦，好的，做一做这个门，做一做这个门，OK， 我们的四面墙总算做好了，刚才做了一下子，这里也是最后一个，每一个都是2层2层了，虽然它是高低不平了，如果要做好看一点，还要就是觉得要。 要继续的建上去才会比较好看。我觉得接下来是要做一个，这里应该是在旁边让我上去吧。嗯，做一个好像楼梯这样上去，做出来我感觉其实应该不会太大这个东西，5×5还 OK 了，你看还 OK 了，不会说占太多的空间啦。 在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没有什么大碍的，对以后要建什么应该都没什么大碍了，在右边这里
OK， 我们就来做做那个楼梯了，尝试一下吧，看一下能不能放那个。OK， 我试看，这样会不会很奇怪？OK， 应该可以吧？这样，要等接下来测试了之后才知。是了，小这东西我觉得将它丢进去这里应该是 OK 的。那个门也是做来预防罢了，其实也是可以用老鹰抓他们的直接。OK， 今天就先到这里吧。我觉得这一集是算是蛮特别的了，因为我们又重新找到了恐狼，重新的收服了他，转世加鲁鲁兽。OK， 拜拜各位。